大家好，我是大熊啊。9月5日，乌克兰总参部公布过去24小时俄军战损，损失1200名俄兵，被摧毁31门火炮、6辆坦克和21辆装甲车等重装备。昨天凌晨啊，俄军向利沃夫地区发射了导弹和无人机的联合攻击。乌克兰防空力量击落29架沙赫德无人机中的22架，全部3枚伊斯坎德尔 K 巡航导弹，6枚 KH-101 巡航导弹中的4枚，2枚 KH-47M2 匕首导弹和2枚 KH-22 巡航导弹则没有拦截成功。有7人在袭击中遇难，其中啊有3名儿童，有53人在袭击中受伤。全市有50多栋建筑遭到破坏，其中包括2所学校和2座医院。目前学校宣布暂时停课。当地政府表示，有7栋重要的历史古建筑遭到损坏。在利沃夫的巴兹列维奇，一家5口中的4口人在俄罗斯导弹袭击中被炸身亡，包括妈妈叶夫根尼亚和3个女儿亚琳娜、达琳娜和艾美利亚，只有男主人亚罗斯拉夫得以幸存。俄罗斯对类似无辜平民造成的伤害犯下的罪行已经数不胜数，罄竹难书啊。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佩斯科夫9月4日对媒体表示，华盛顿升级乌克兰战争和西方集体的行动使得俄罗斯有必要修改核战略。他说，修改核战略是在所谓西方集体发起的挑战和威胁的情况下做出的，并明确提出警告，如果西方批准原武导弹袭击俄本土纵深目标，将构成对俄罗斯国家安全的威胁。9月4日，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布罗夫在接受俄记者采访被问及美国媒体报道美国政府计划向乌克兰提供联合空面防区外导弹有关问题时，也警告美国不要拿俄方红线开玩笑。扎罗娃也提出了警告，俄罗斯想警告那些欧盟和北约国家不负责任的政客啊，如果乌克兰再次采取侵略和恐怖行动，俄罗斯将立即做出反应，这将是极其痛苦的。维持我一直以来对俄罗斯核武红线的判断不变，俄罗斯在战场上表现越好，越绝口不提核武啊，越是搬出核武红线来壮胆，越说明啊其战场形势不妙了。现在俄罗斯的口力劳动者密集出山，画出了核红线，恰恰说明俄军在战场上吃瘪了啊！自从泽连斯基攻入俄罗斯本土的那一刻，俄罗斯的核武红线已经彻底失灵了。再拿出来说事啊，除了给全球人民增添娱乐效果，不会有任何作用。库尔斯克战场，乌军向奥尔戈夫卡以东和科列涅沃以东推进，从苏加北部的马尔蒂诺夫卡沿着 P200 公路向大索尔达茨科耶镇方向的推进也在进行中，被乌克兰武装部队占领。乌军在库尔斯克控制的土地面积超过1355平方公里，控制的居民点数量达到115个。苏甲东面的邦达列夫卡村赶来支援的俄军小队被全歼。实话说啊，如果不是乘坐装甲车，这种运兵车就是活棺材。乌军在库尔斯克俘虏的小鲜肉俄兵，来自俄圣彼得堡和莫斯科两京地区的人啊，生活条件就是好啊，细皮嫩肉，白白净净的，一看就是讲究生活品质的人。由于俄军抽调了部分兵力啊，回防库尔斯克，乌军重新的夺回了新罗迪夫卡及周边的关键阵地，目前由前来增援的乌军第93机械化旅一部坚守。昨夜，俄罗斯新罗西斯克港遭乌军无人机袭击发生爆炸。爱尔兰总理西蒙·哈里斯在基辅与泽连斯基举行了会晤。爱尔兰承诺在今年向乌克兰额外提供1.28亿欧元的非致命军事支持和至少4000万欧元的人道主义援助。作为一个中立国啊，爱尔兰法律禁止向交战方提供杀伤性武器弹药，所以爱尔兰无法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据乌克兰媒体报道啊，乌克兰外交部长德米特里库莱巴向最高拉达提交了辞职信。9月3日，战略工业部长亚历山大·卡梅辛、司法部长丹尼斯·马里奥斯卡和环境保护和自然资源部长鲁斯兰·斯特莱茨也提交了辞职申请。除此之外啊，负责欧洲一体化的副总理奥尔加·斯特凡尼希娜和副总理兼临时被占领土重新一体化部长伊琳娜·维列什丘克也提交了辞职申请。据媒体消息啊，新任命的计划如下：战略工业部将由博耶夫或斯梅塔宁担任啊，外交部将由基比哈接任，
司法部将由斯特法尼什纳担任，环境部将由赫林丘克接任，土地政策部将由科瓦尔担任。相关委员会今天将考虑这些解雇和任命提案，之后将提交最高拉达审议，并由总统泽连斯基向议会提交任命外交部长的意见书。这是泽连斯基对内阁的改组，大面积调换内阁组成人员，很大可能意味着接下来有大行动。那些用阴谋论的观点从权力斗争的视角解读这次人员调动的人呢，拜托可以洗洗睡了。饱受阴谋论熏陶，动不动下大棋的人，这是精神上患了一种疾病，得治啊。而且很讽刺的是，这些总喜欢从阴谋论视角解读问题的人，玩阴谋论的能力却又极其的低下，甚至可以用幼稚来形容。真的把他们放到宫斗剧里，基本上第一集没结束呢，就得去领盒饭了。就拿泽连斯基这次人员调换来说覆盖各个互不相关的部门，如果玩阴谋论权力斗争对付人，符合逻辑的做法是一个个的解决，哪有一下拿掉这么多人的呀？就不怕遭遇群体抗争吗？用很形象的一句话可以形容这类总喜欢从阴谋论视角解读问题，却又玩阴谋论的能力极其低下的人，酒量不行，还他妈酒瘾特大。之前呢，用扎罗日内挟兵逼宫、乌克兰军政不和的阴谋论眼光看问题，已经出过一次洋相的人，拜托呀，请有点自知之明吧，请别再继续出来当小丑丢人现眼了好吗？最后小心翼翼地说下乌克兰驻日大使拜鬼事件，不要有以下几点事件是真的，这伤害了中国人民，也包括我在内的感情，我谴责这件事。这是用乌克兰驻日大使官方账号发布的消息，但这应该是私人观点不代表乌克兰官方态度。与之类似之前卢大使也发表过前苏联解体后加盟共和国主权存在疑问的不合适言论那也只代表他自己，不代表官方。同时这件事毫无疑问也会伤害韩国人民的感情，而且韩国人一直在真金白银的支持乌克兰，韩国人心里会更委屈更受伤由于这件事牵扯的国家较多了，有些还是帮助乌克兰的盟友，所以这件事做得非常的莽撞，更印证了不可能是乌克兰官方所为，官方态度都是非常严谨的。这件事对中国人民感情的伤害跟有人去马里乌波尔剧院给俄国人唱歌，给乌克兰人民的感情造成的伤害程度上应该差不多。所以奉劝呢，不管是乌克兰人民还是中国人民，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我支持乌克兰反侵略的正义战争，但我不可能只讲立场不讲道义，乌克兰做啥我都支持这是我跟某类群体的根本区别。同时我绝对不搞双标，一件事儿对就是对，错就是错。我谴责乌克兰大使日本拜鬼，我也谴责俄罗斯庆祝《爱辉条约》签订165周年，因为这都是伤害中国人民感情的事情。但有些人显然是双标的，他们对发生在日本的拜鬼如鲠在喉，却对发生在俄罗斯的伤害中国人民感情的事情视而不见。目前乌克兰方面已经撤下了不妥言论的帖子了，俄国人所做的伤害中国人民感情的事情仍然在那里。现在我谴责乌克兰驻日大使做的事，他们会谴责俄罗斯方面做的伤害中国人民感情的事吗？还是会继续舔？